先问你一些关于当时选举的时候有关的问题。嗯哼。那我问你说，请问您是在九合一大选前多久决定要参选？那你是怎么举办各种竞选活动？我大约是在半年左右，半年前才正式决定要参选。好，因为我上一届有出来选过一次，对，这我知道。那选完，那上一届差一点点吧，对，没有当选。然后后来我就继续回职场去工作。好，然后后来，这次快要选举前，就有人来找我，希望说，我也能够继续的来参与这次的选举，因为上次差一点点，然后说，没有出来的话就没有人要出来了，对，所以就希望我能够出来，能够让我们这个里能够再进步，再焕然一新，对，然后就参选了。那我的竞选过程来讲，就是比较主要的方式是走向让人家知道我未来想要做什么。好，然后给民众多一个选择。好，主要是朝向这个方面。那一样嘛，就是端两道菜出来，那他端他的，我端我的。那你们民众要选哪一道菜，就自己去做选择，而不是说用另外一种人家像我看到别的里的常常会有一些攻击、谩骂，然后就很对立的这种方式。那我是觉得说我不希望这个样子，因为他也是我们老里长，也是我们蛮尊敬的啦。就是说，只是说他的做法，在我个人认为来讲是。跟现在的社会来讲有点脱节了。那他的做法是旧时代的做法，旧时代的做法并没有错，只是说现在时代在进步，社区越来越在成长。对。那里面活动场所也都在办，各处的里面活动场所都在办各式各样的活动，唯独我们这个里的里面活动场所就一直荒废在这个地方。然后都没有办一些例如说社区成长班啊等等之类的活动。好。所以说我当选之后就有开办这样活动，相信也都可以参加，不管哪一个地方。好，那你刚刚提到说你想要民众知道你想要对这个里做出什么，你想要怎么帮助这个里？那你请问你当时选举时候提出来那些政见大概是哪些？政见哦，就然后加上说你可能未来会对这个里做出什么贡献，那些细节。其实我的政见主要就是还是在于说，就是社区成长班的一个成立，最主要是在这个地方。那当然还有一些所谓的比较大型的一些公共建设。对。那像例如说有一些治安的死角啊，我们要把它破除起来，要把它路灯应该要争取设置的，我们就要把它争取起来。那原本没有设计新的穿越道的，是不是我们就要来申请这个新的穿越道，做出了一些，然后让大家的用路上来讲会更安全，那夜归妇女也可以更加的安全有保障。OK。对。那其实这些政见都不是我自己写的，谁写的？我们这边的民众来跟我讲，说有这样的一个需求，我就把它纳入变成我的政见。所以说基本上我一直觉得说，我想那么多为这个里要想要做什么事情，我想的就是大家所想要的嘛。是。其实不一定，对不对？我们怎么想，我觉得吃牛排很好，结果把牛排拿出来，但是他是一个素食者，吃素的人，他是信佛教的，吃素的，那我拿给他，他觉得很 OK 嘛？对。他觉得说你还不如给我一盘青菜吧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所以说再好的东西拿给不适当的人，那就是一个不好的一个结果。所以还不如像我们现在出社会之后，我们上班做什么，我们都知道说要有一些所谓的客制化的服务。所以说我们必须要先知道说顾客需要的是什么，从需求端来下手，来找他们所想要的东西，这才会是真正达到邻民的诉求，是这样。了解。那我想问你认为前任的那个老里长啊，有哪些地方可能是没有做得很好的，或者是哪些地方觉得他应该，你会弥补他之前所没有做好的地方来改进？我觉得像一些首先就因为他年纪也比较大了，是，他在于有一些体力方面的事情，他可能就要有一些力不从心，这是第一点。那再来就是说，有关于黎明活动场所刚刚讲到的，是不是真的有开放出来让黎明来做使用？是，还是说住当做住家这样？现在都看得到了，这边就是黎明活动场所，不会说，以前的黎明活动场所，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去过，它可以说只有开放
这个可能前面的那一块小空地而已，里面的部分是等于是住家客厅一样的方式。对对对，那有去过的基本上都会理解这个状况。对，就是说整个都要开放出来，然后活动场所就是公家的东西就要让它更活络。然后有邻居来澄清，有人来找我事情的话，基本上我都会做到一个所谓的回报的一个机制。如果他有留下他的联络方式给我的话，那我都会再 call back 回去给他们这样子。OK， 所以就是要看怎么好好利用这个零活动场所，让里面来让它真的有用处，让里面可以真的用到这样子。对，然后还有回报机制，我觉得这很重要。就是说，像人家来请做一件事情，那我们做了没有？那未来的解决方案是什么？那是说找议员来办会开，还是说，你跟我讲的这件事情，我去问了你们那边的左邻右舍之后，发现只有你有这样的一个意见，其他意见是反对的，那我也必须要把这个结果告诉你。是，因为我们现在不管什么东西，一个公共工程来做，都是多数决，对，而不会说你今天一个人想要怎么样，我这边想要画红线你就画红线，但是你整栋楼的人大家都不同意啊，对不对？你可以这样做啊，当然就不行了。我们这个社会是民主的社会，民主的时代，所以说我最近来在做事情的时候，就会多发很多的问卷出去，然后以回收问卷的方式来做这一套，对，这是跟以前有是完全不一样。OK， 好，那你刚刚提到说你之前那个99年的时候并没有选到里长，你回到职场，我在那个安康里的网站上面看到，您之前是精算师，对。那是什么样为什么会什么原因促使离开精算师的职场，然后来当里长？因为我听父母说精算师实在不是其实很难考。是，因为精算师这个证照是所谓的美国那边的证照啦。那基本上考到之后，工作一定都找得到，不可能找不到。就像我那时候在研究所还没毕业的时候，基本上我工作已经找好了，论文口试隔天我就要去公司报到上班。对，那现在人家说22K，那我的起薪是40几K 啦。我那时候的起薪是40几K。对，那我那时候在我最后要离开公司来做这个里长职务的时候，我是60几K 这样子。对，那为什么要出来做这个里长的职务？是因为这里长职务说实在大家都知道，它是名义上它是说所谓的无给职，它事实上是无给职，但是大家都认为说它是有薪水的。那它的薪水其实政府就编了一个叫做事务费的这种名目，来当做它是所谓的里长的薪资，但是因为它名目上不叫做薪资，所以说它不用课任何的所得税，但它也相对的它没有退休金，是因为你的退休金必须要有一个所收入的一个基准点，才有办法来做一个计算。对，所以说你也不会有任何的保障。对，那为什么要踏入这一块？还有少一个3节奖金也没有，年终奖金也没有，这里长完全没有这些福利。那以前60几岁的时候，这些都还有的。所以军公教的那些终身退俸你都不会有？都不会有，对，因为没有收入嘛，所以也不会有退休金，什么都没有。那再来就是说，为什么要出来？因为我觉得说我出生差不多就在这个地方不啦，1岁的时候家里才搬过来的，但是1岁跟出生年没什么两样。对，然后就在这边从小到大这边生活，然后也看了外界很多整个台北市进步，然后从以前轻易就要去那边可以钓虾，可以干嘛的，对，然后到现在百货公司大武林地，那都豪宅一个一个盖起来，到现在那我们这里都没有进步，一直以来都没有什么进步。是啊，看着整个社区、整个台湾，甚至中南部的领域工厂都弄得有钱有势、热热闹闹的，结果我们这个新义计划区却是死气沉沉的这种感觉，然后永远的都是某部分的少数的既得利益者一直在分享，一直在享受这些福利啦。那其他人就被孤立在那边，他们大家也都觉得说里长就这样子啊，也不重要。但是就我看来，其实他可以发挥更多的一个效用在这个地方，所以我想说那就试试看嘛，看大家愿不愿意让我来做这样的一个服务。那如果说愿意的话，那就把它做服务；那不愿意的话，那也没关系，我就回职场上班。对，因为我回职场上班，我觉得这个
一定会比这个好嘛，对不对？是这样讲，就想说试试看，我看，就是上一届出来选也是抱持一样的心态，那样说为什么他再出来就，因为我上次选完了，我也想说啊，那大家既然不选我，那我就回职场上班就 OK 了，对啊，那我就 OK 又回去，又换了一间公司，又回去上班，对，换一间公司还不错，一换就加了30几%，因为我们这种金融业就是你跳槽就可以有一个bonus 上去。OK。对，然后就又回去上班了，反正上的好好的。那这次有人来讲的过程当中，也是回去跟我公司老板商量一下这个过程，他就说，啊，要不然你要再试就试啊，但是就你也不要离职嘛，就用请假的方式去选嘛。对。选上了再来谈离职嘛，对不对？没选上的话，反正你公司做工作在这个地方，对，不会跑掉，对，所以再等你回来。所以公司也都还蛮 support 的。对。那个安康里其实是很明显的是新社区和旧社区的部分。那新社区的部分有一大部分也是新计划区。那你觉得这样新社区旧社区这种对比，应该维持吗？还是应该让比较旧的社区更进步一点，让它平衡？基本上其实你说新旧社区这个东西是既定的一个事实。是。那新旧社区如何平衡？不可能新社区改成旧社区。对，一定是旧社区改成新社区。但旧社区要改成新社区，能够透过的途径有什么？都更。只有都更。是。都更有分哪几种？就是那个建商来办的，或者是说现在市长讲的，他要弄搞一个叫公办都更的这种东西。但这种东西目前来讲有没有一个确切的时程来讲，目前是没有看到的。那就4层楼公寓来讲，基本上大家的诉求很简单，室内1平换1平加一个停车位。但是4层楼老旧公寓或许可以达到这样的一个目标，但是你只要拉到5层楼的老旧公寓的话，基本上通常是达不到的。依照上一任市长郝龙斌市长所提的都更奖励的一个方案来做的话，基本上5层楼以上的公寓是达不到这样的状况。所以一个完整的结果里面，如果有4层楼公寓、有5层楼公寓混合在一起的话，就成不了。因为大家都希望说我都更 OK 啊，但是我不希望越住越小间。是。我现在的3房2厅以后，你就换一个小套房，1房1厅，那我剩下的我该怎么做？对，除非他是投资客，他是要把房子卖掉的，对，他会觉得说我的 value 增加了，我的资产因为都更的关系，所以我的资产增加了。是。但是如果说还是想要继续住在这个地方，对这个地方生活上是有感情的，他还要继续生活在这个地方，他觉得不同意，他绝对不会同意这样的一个做法。对。但建商在盖这个房子的时候，他一定是以最大利益为考量。什么叫最大利益为考量？他盖一般的社会住宅比较有赚头，还是盖豪宅比较有赚头？他一定是在盖豪宅比较有赚头。是。但是盖豪宅的话，一般老百姓分得到什么东西吗？分不到。你够你的坪数分吗？完全不够你的坪数可以分。那他有办法盖吗？就盖不起来。是的。所以说这东西其实他全的决策能不能够让新旧社区能够均衡？它是在于政府的政策。对。像我们可以去日本，可以去韩国，我们可以看到东京市区的街道，它们有没有什么建蔽率跟容积率的问题？没有。巷弄是不是全部盖满的？全部盖满的。它没有什么预留，我一定要预地要多大？东京街头是整个通通都满的，它一定盖到街道旁边，街道上面再画一个现在我们台北市有的那种绿色的那种人行道而已，只有这样的状况而已，其他全满嘞，它是全满嘞。现在我们要盖一个房子，我们要退缩，一块地只能盖45%，只能盖45%，剩下55%必须要留下来当做法定空地。所以说你可以看到一些豪宅，为什么它空一块在那边当做绿地，当做它的庭院，它也可以盖满，为什么它不能盖？因为什么？因为它不能盖满，法令规定它不能盖满。所以未来我们这边社区要盖的时候也是一样，它不能盖满。那早期来讲，我们有很多的社区，它以前1坪可以换到3坪，换到2坪多3坪，等于说1层室内的室内1层，现在的1层它以后可以换3间，现在1间它以后可以换3间。那时候是还没有所谓的容积率、建蔽率那种东西都还没有出来的规范。对。那样的都更的话，大家都谈得成啊。对。但是现在法令整个卡死掉了，所以说你可以看到现在基本上新旧社区要平衡有很困难啊。但是如果说